中国呢是全世界禁片最多的国家，却也是生产禁片最多的国家。我们中国禁闻节目将在今后的一段时间介绍一系列在中国大陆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曾经或仍然被当局禁映的电影。那么今天我们为大家介绍的是著名导演史蒂芬·斯皮伯格的作品《辛德勒的名单》。850, give or take. Give or take what, Stern? Give or take what? Count them. How many? 1100个幸运的名字，他们因为德国商人奥斯卡·辛德勒的帮助，免于受到纳粹的迫害。You're not buying them. You're buying them. You're paying for each of these names. If you were still working for me, I'd expect you to talk me out of it. It's costing me a fortune.1939年，第二次世界大战刚刚开打，由希特勒统治的德国发起犹太大移民运动，要求所有犹太人都必须搬迁到克拉科夫市集中管理。当时的辛德勒想利用这个机会赚取战争财，于是他透过行贿纳粹党卫军，在克拉科夫成功开办了一间军用餐具工厂。这间工厂所聘用的工人全部都是犹太人，这不是因为辛德勒有多么善良，而是因为犹太人的工资太便宜。当时的辛德勒投机又好色，他只想趁机大捞一笔钱，好好享受人生。1943年，纳粹对克拉科夫犹太人的残酷血洗，使辛德勒对纳粹的幻想完全破灭。他清楚纳粹对犹太人的屠杀和奥斯维辛集中营的可怖。从那时起，辛德勒只有一个想法：尽可能多保护犹太人。No.What's one worth to you? 他制定了一份声称工厂正常运转所必须的工人名单，通过贿赂纳粹官员，使他们得以幸存。那一天，克拉科夫的街道上枪声不断，四处见血。黑白的影片虽然见不到血的鲜红，却令观众感受到深深的悲痛。导演史蒂芬·斯皮尔伯格巧妙地在这一场景中加入了一个身穿红色外套的小女孩，只有她是里面唯一的颜色，鲜明的对比看了叫人心酸。但这还不是这场悲剧的结束，在一个焚烧犹太人尸体的场景中，辛德勒再次看见了红衣小女孩，只不过她已经躺在了一堆尸体中。斯皮尔伯格说，角色会这么安排是因为一位幸存的犹太人向他描述过亲眼目睹一位不满4岁的小女孩死在他的眼前，而特地使用红色使他代表着血迹，也代表着人们心中的亮点。当时那么大的屠杀，全世界都知道，为什么却没有人站出来阻止？或许是这般深刻的感同身受，呼应着纳粹时期犹太人的悲惨苦难，斯皮尔伯格所执导的《辛德勒的名单》特别催人泪下。It's Hebrew from the Talmud. It says, "Whoever saves one life saves the world entire."1945年，二战结束，德国宣布投降，纳粹在波兰建造的6个集中营最终被盟军发现。在二战期间，遭到屠杀的犹太人多达600万人，相当于欧洲犹太人口的2/3。当时在克拉科夫担任纳粹党卫军军官的阿蒙格特，最后因为反人类罪被处以绞刑。The list is life. And best director Steven Spielberg. What's a person worth?辛德勒的名单拿下了第66届奥斯卡金像奖最佳影片等7个大奖。美国电影学院 AFI 百年百大电影榜中把辛德勒的名单列为第8名，也是前10名中唯一一部入选的90年代电影。Isn't that a town over there? 电影引人思考，或许有一天我们都可能会面对这般残酷的现实，在利益和道义之间做出抉择。到那个时候，我们有勇气与胆识成为下一个辛德勒吗？然而，中共当局却只在意某个裸体的片段画面。根据资料显示，中国审查机构建议把片中奥斯维辛集中营2000多名犹太战俘赤身裸体的镜头拿掉。导演斯皮尔伯格坚决拒绝修改，导致这部经典作品无法与大陆观众在电影院见面。